等一下有时间的话，请各位再开启另外一题，哪一题呢？就是饭店管理。那这个饭店管理你把它打开之后的话，我把这已经开过了，在这里，它总共题目部分的话，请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哪里呢？参考一下那个云端白板，云端白板里面的有一个题目叫饭店管理。那因为现在饭店管理基本上都一定是采用所谓的这种资料库式的这种管理方式啊，所以如果你不会用像 VLOOKUP 函数，想要做出结果，那是会很大的问题。那题目部分的话，你会发现这边有个题目，它要做什么呢？其实这一题跟刚刚的那个所谓的人事考评有点刚好颠倒。它第一个这个题目里面第一个就 booking， 你要先切到前面这个 booking， 要第一个动作就是要先把 A 栏产生。透过 A 栏呢去找到它其他的资料 ，OK， 也就是说，其实 Booking ID 指的就是这一笔订单的这个人订了哪一个 hotel， 然后呢订了哪一天到哪一天Booking 的日期跟 check in 的日期跟什么呢 check out 日期，然后住哪一间这个饭店哪一间房间然后什么论几个人吧OK， 他的名字，他的 first name。跟 surname OK 它的名字各为多少所以必须把这一些资料呢，把它合并之后变成一个 ID。那这个 ID 的规则基本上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基本上它这边有一些提示前面的话就是哪一个 hotel 的缩写，然后应该在什么在哪个 hotel 的缩写，然后哪一个它这边的话有一相关规则可能要稍微把它看一下，那最后的话呢，把它变成一个 ID。那刚好跟刚刚这一题颠倒，这一题是透过编号去把相关资料查出来，那它这一题刚好是什么？透过这些资料把它变成重新再反推变成一个编号。所以待会各位可以试试看如果今天请你把柱砖 A 栏的部分假如说 Ctrl Shift 向下，把它 delete 掉。如果说今天我希望透过后面的资料再查到编号的话，那该怎么做不过可能你把它 delete 掉，后面都会变成没有东西。为什么？因为它这边是从前面而来的，所以如果你要把它 delete 掉可能要先做哪一件事？把这些有没有先选择性贴上？比如说你要留下它里面的资料的话，你把它 Ctrl C， 然后贴上的话呢，选择性贴上，贴上什么？选择性只有值，把它的值贴上，有没有？里面它就不会是公式了，所以这边也是一样 ，Ctrl Shift 向下 ，Ctrl C，Ctrl C 之后呢，把它什么选择性贴上，只有值OK， 那这边也是一样了那当然可以思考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呢，希望怎么样？希望反推回去，如果我今天这些资料都没有。那我有没有办法把刚刚的编号变出来？肯定你会发现大概有几个规则。第一个是从哪边来的？好像从这边来的。这个从哪边来？从这边来。这个的话呢好像从这边来的。那这个的话呢是编号，因为它01、02、03。所以有没有办法？如果我今天有这三个讯息，然后配合编号。那我有没有办法反推回来？把这个资料也重新假设了我现在有个题目就是把它选择性贴上之后，把这边 delete 掉，请各位帮我再把它恢复回来，有没有办法 ？OK 如果可以的话了当成是一个加分题。OK， 我这一题好像是有点难度为什么？因为如果你要把当然，第一个我们是需要什么？需要这个柱砖。那柱砖问题是柱砖在哪里？在升等嘛，升等。如果 VLOOKUP 函数它只能查第一栏，它不能查第二栏也就这个地方你就不能用 VLOOKUP 函数查了，变成你要换另外一个函数了。什么函数？可能你就要用那个lookup 函数，或者是用什么 index 函数可能用。这边就不是很 OK， 不过可以想想看当然工作里面如果刚好遇到这样的情况的话，我该怎么样把需要的东西给做出来 ？OK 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那剩下就。
距离下课好像才剩5分钟哦，所以下一次的话呢，我们再来看那个这个饭店管理的那一题哈。今天的话主要是讲人事管理，哦，然后下个礼拜呢再来看有关饭店管理的相关的概念 ，OK 哈。那你会发现啊，现在无论哪个行业哈，都跟这种 Excel 脱离不了关系啦。也就是像现在全部都是。 用线上订啊，所以像订房好吧，像蛮常用 Agoda 订的，即便是在国外也是一样，很方便，有没有啊？对，那个饭店也是一样，他也得到就是你的这些相关资料，可是问题他怎么管理？如果你不能用 Excel 快速管理的话，哇，那完蛋了，人家来要check in，结果啊资料居然没有，钱都付了，那不是会造成很大，一定。 你一定会给他复分的，那复分当然越多人复分的话，那评这个评分很低的话，那更不会有生意进门嘛。OK， 所以要怎么样妥善的管理，不要让那个旅客觉得说啊、哦、这家饭店哦很多的不优的地方啊、哦，当然缺点越少哈，其实它评分当然越好，越好的话呢生意当然越好，大家愿意去住啦。你们应该我想应该也蛮应该有订过。 线上订房的经验吧，哈，所以这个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管理哦？哎，这也是蛮重要的课题的。OK 哈，所以剩下时间，请各位哈可以试着把人事考评这一部分反推的部分思考一下，啊，这个也许下一次我们再看哦。OK 哈。